欢迎收看这礼拜的超能少年。这个礼拜呢是一个北中南不同县市的一个长途拍摄。我们今天要拍摄的主题呢是用工业工程的角度去跟大家讲太阳能板。每次呢讲到太阳能板这个东西，哇，就是引发很多政治的口水战，大家就开始讲说有绿电蟑螂啊，太阳能板台风天来乱飞啊，中南部渔电共生啊，假养殖真炼材，就是有各种不一样的这个名称嘛。那同时在网络上，大家也有很多人对太阳能板有很多的迷思，因为我们前几集曾经有拍摄过几次太阳能板，哇，下面网友讨论之非常的热烈，非常的那个紧绷，所以这一集我们就抓了许多网友很常去讨论的议题，然后去实地去做测量，跟实地去带大家去看。因为其实在我们工业工程的角度上来看，很多东西它其实是你的做法不对。那台湾有没有绿电蟑螂？有，肯定有，那肯定不少。但这个东西呢，是不是太阳能板的问题呢？这是我持了不一样的看法。好比说，除了绿电蟑螂之外，台湾也有很多什么建设蟑螂嘛，什么装潢蟑螂嘛，它利用着某一件事情去套利，然后去乱搞，然后最后就是获得很多利益的人嘛。那这东西本身有没有问题呢？我觉得大家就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去看。就好比我自己觉得，太阳能板这个东西本身没有问题，你不是拿它然后来胡乱瞎搞，或者是你拿它来领一堆政府补助，然后你是真的利用这种就是每天撒在地球上面的这种能量资源。你看像外面天气多热，太阳多大，这个热到外面根本就是30几度，快40度。那这个每天都被流失掉的东西，那你如果可以用的东西把它捡起来，它变成能源或变成电，或者是把它换成钱，我觉得没有什么不好。但是回到网络上，大家一定有听到很多太阳能板会产生的问题啊，影响的环境的一些状态啊。那今天我们就会在不同的县市、不同的场域，然后甚至到南部带大家去看，就是渔电共生。然后我们用实地测量的方式，然后跟我用工业工程的背景去跟大家解释，然后大家来评估看看，大家觉得这东西是不是跟你网络上所看到的、听到的不太一样？那我们第一站就到网友家的屋顶上面去看吧。现在我们来到第一站，就是许多人在网络上的第一个迷思：你家天花板、屋顶上面的太阳能板。当然，每次我们提到这个东西，就会出现有几个乱象。第一个就是说台风天，然后大家什么乱飞啊，然后或者什么太阳能板就喷到别人，然后砸到谁啊。首先第一个，这是安装的问题。这个我们在前几集的太阳能的系列影片有跟大家提到过，就是只要今天你太阳能板不是把它乱锁在那种什么石棉瓦上啊，你只有用自攻螺丝放在铁皮屋的那个铁皮上面啊，你只要是做结构，然后做成一个钢构，然后去做固定它，那基本上现在只要不要出现就是超越我们以往的那个台风，都不用太害怕。然后第二个大的那个迷思呢，就是说热岛效应。首先跟大家科普一下，真正的热岛效应呢，它其实市区的温度它比郊区还要高出摄氏5度以上。那主要呢是因为城市它的建筑密度比较高，像是柏油路会吸热嘛，然后植被又少，所以呢会导致这个城市的热量蓄积，然后散不掉。这种效应呢，它就有可能会影响局部的降雨。降雨呢，它主要是与空气中的水汽充足与否、锋面的位置呢较有直接的关系。依照台湾的事实查核中心学者指出呢，锋面空间尺度呢为数百公里至上千公里，而主要呢影响台湾的锋面因素为太平洋高压，来自于青康藏高原的对流系统西南季风。所以呢，太阳能板它的原理其实是把太阳能板的光能，然后把它转化成电能，它跟这个所谓的热岛效应其实是没什么样关系的。它基本上呢不会提高整个环境的温度，它也不会影响热对流。但是在这个暗场呢，我们为什么会跑到这边拍？因为这个暗场非常特别，是我们制作人发脆去找到的。通常我们要去解释就是网络的一些留言方式，你总是要有一些实验数据跟一个正式的拍摄，还有一些实验场景。所以呢，我们就找到了一样的建筑、一样的建材，它是连续的建筑。看我们现在这个遮阴的上面，其实就是太阳能板啊，这边没有装，它就是左边有装，右边没装。同时我们要测量这两边的温度，当然就是有遮阴的跟没遮阴的，想必就是一定会差很多。但是我要测的是另外一种温度，在这个建筑物下面的天花板里面的室内温度，那就会差非常多。为什么要拍这段呢？是因为在之前的影片里面，大家有讲说，我装个太阳能板，反而家里面会变成烤箱，就是我不装，反而会比较通风、比较凉，这是错的。为什么呢？首先，我们还是要回到这个工程上面的安装工法。你如果今天不是完全贴着你的建筑物，或者是直接锁在铁皮屋上面，你没有拉出一个热对流的空间的话，那它的确是有可能会积热的。但是你如果工法正确，你有给它一个热对流层，你就会发现，我们在这个地方它的热对流它不会积在那边的时候，它是会凉的，它反而有遮阴的效果。而这个遮阴的效果呢，除了可以帮助你的房子比较不容易漏水之外，它也能够帮助你的房子的建筑物降温。首先，我跟大家解释说，它为什么会帮助你的房子比较健康、续命久一点的原因。第一个就是你在家里面的屋顶上面盖个凉亭，那它同时也可以达到一样的效果，是因为你的紫外线太阳曝晒，它不会让你的防水层比较快老化，像
屋顶上面都会做一层防水嘛，这是一个减少 UV 破坏的方式。那另外一种呢，就是你在这边有一个热对流层的时候，就是你的热能它不会直接打在你的建筑物上面，所以我们如果测这边的温度，有没有？今天热哈，我就连站在这个下面都有36.7度，也就是说，现在这个有装太阳能板的这一户呢，屋顶上面的温度是36.7度传到下面的。好，接下来我们呢就直接不剪接，走到它的旁边。那我们旁边这个住户呢，就是比较没有遮蔽。今天怎么那么热啊？出来做工的，没有在怕晒太阳的。现在温度多少？现在才37.3，因为它一直在上升啊。可以测快点吗？我的怒气现在一直在上升。按照我的体感温度，我觉得已经到39、40没有问题。40度了，够了吧？40度你们还不够吗？我看得出来你也40度了。我总可以放在建筑物上面吧？没毛病吧？没毛病。它感测器在这里吧？我只要感测器不要接触房子，应该就没问题吧？没毛病吧？我们花了一点时间去拉出两边的数据，在这边。你就可以看到有遮蔽跟没遮蔽，它本身在物理上的加热，它其实就会有一个蛮大的差别。当然啦，这个加热你在上面盖凉亭也是没有错的，但是你在上面呢，如果今天你是用的是太阳能，你当然第一个现在业界有很多种方法嘛，一种就是你把场地租给他，那他分几%的钱给你，或者是他只是付租金给你啊，或者是有一些是你自己建制，然后你可以有一个厨电的设备，然后厨电的这个设备又可以用到你家的电。当然，这个在业界上有很多种不一样的做法跟合作方式。还是那句，就是如果你要装在自家的屋顶上面的话，其实有很多网络的谣言是假的。这个谣言的是假的，前提是它的安装工法是要正确的，或者是它的工程方式是要对的，那才有用。那我们现在来去室内吧，这样。我们各位现在回到了屋顶下方。就是我们用两个完全不一样的环境状态去对比两个一模一样的建设公司，同样的环境，然后里面的顶楼室内温度。我们现在的这个位置呢，是上面有太阳能板，就是有遮阴的。然后现在的温度多少呢？35度，35.1度。我觉得就只差通风了，因为现在这个环境是没有打开的，所以温度略高了一点，但是都比我们刚刚站在太阳下面还要凉。那我们现在到另外一边。没有太阳能板的另外一个顶楼，它的温度是多少呢？来，这边的温度来到了38，超过我人体的温度39度，旁边一个是35度嘛，跟39度有感觉有差。安装工法了解完了之后呢，然后你就会知道你的家里面的屋顶，它里面的热度会有什么样的差别。但是这个时候，接下来这个网友又有话了，就是在网络上还有另外一种传说，就是说太阳能板。这个是一个假东西啊，它完全没用啊。然后它讲温度越高，它的那个效率就越差。那这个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呢？其实也没有错。对，太阳能板它的确就是温度在越高的时候，效益会递减。像台湾的温差常常到40度以上的时候，就夏季的时间，所以大家会有讲说啊，你夏天的时候，就虽然太阳长没有用啊，但是因为你的温度很高，所以它的那个吸收的电的能量就会变得很低啊。然后什么根本就是就后面一堆这样子。没错，因为呢，台湾科技媒体中心呢，他们曾经有邀请过专家来说明，矽晶太阳板呢，它其实是很怕热的，而经过实验证实，它最佳的条件呢，其实是在气温25度，温度每上升1度C，发电的效率呢就会下降0.35% 到0.5%，而台湾夏天的板子表面呢常常会飙到45度到65度，所以呢它其实是会折损到7%到10.5%的发电功率的。以我们跟网友借到的这一场呢，它上面是用19.76 kW 的太阳能板，它平均呢1个月大概能够回收到1万多块的电费，就是夏天最好的时候2个月大概可以拿到26000多块。然后比较不好的时候嘞，就是你去加加减减除起来，大概平均就是1个月1万多块钱。以我们这一场在今年3到5月的发电量，大概就变到3万多块钱，所以今年的发电量算是还不错。所以按照网友说的，跟我们在这个技术中心所看到的资料跟报告，就是经过实验数据的，它对不对呢？其实对一半。为什么对一半呢？是因为没错，它的确会因为温度而下降，但是它下降虽然就10%。那为什么在夏季的发电效率还是更好呢？是因为你可以把它这样想象哦，就是一张考卷，如果满分是100分，那你就打个9折，那你就是90分，扣个10%嘛，对不对？那你就得到90分。但是呢，夏季的时间是因为很长，所以它很像就是你可以写一个满分150分的考卷，那打9%，那之后还是会比原本的还要好很多。所以其实，在夏季的收集的电量呢，它还是会比冬天的还要好的，这也是经过科学实验数据出来的结果。所以这样子，各位网友在于这个住家太阳能板是不是有多一层的了解？但这个时候网络上又有另外一个讲法了，就是啊，太阳能板不能回收啊，这是什么有毒废弃物啊，然后或者是太阳能板这个什么效率发电完之后怎么办呢？那我们下一站就带大家去太阳能板的回收厂。
Let's go。现在呢，我们要跨越2个县市，然后来带大家去看一个就是太阳能板的回收厂。太阳能板回收厂非常的暴利哦，这个环境跟你想象中的可能不太一样。它回收的方式其实现在也不止一种。但每次当我们频道谈到太阳能板的时候，下面一定会就是出现很多就是在谈论就是各种政治啊，然后各种跟太阳能板无相干的很多的言论。就是其实很多的问题都不是这个太阳能板的问题，而是下面操作的人跟施工的单位跟就是想要利用这些事情去得到好处的一些不是很好的人。不然你想，为什么全世界的首富就是马斯克，就特斯拉的那个老板，他这么样的推崇太阳能这件事情？那他也曾经有讲过，其实你只要在撒哈拉沙漠就是一个鸟不生蛋没有人的地方，布满一整片的太阳能板，那它可以提供整个欧洲或者是甚至全世界的能源所需。就是你只要做到好的管理，那其实这个东西它可以做一个很好的循环。就很像之后我们其实会谈论另外一个议题，就是塑胶。就其实一个人的一辈子，他都能够用到一个很少量的塑胶，重复的循环使用，而且是很高级的塑胶，不会含双酚 A， 不会让你就是有小鸡鸡，然后也不会让你造成很多就是什么胎儿畸形的问题。就是你如果做好这个管理，做好这个循环，它其实是能够帮助我们解决很多衍生出来的其他问题的。所以重点是这个东西你怎么用。以我自己而言，我觉得太阳能板它其实就是在一个时代里面它的一个产品，你如果好好利用的话，它其实可以让你方便很多事，或者是让你省了很多钱，或者让你改变蛮多生活。我自己的家里的什么阳台啊、后院啊，我的那个灯现在全部都是用太阳能的灯。小到这种灯就是都用太阳能，你把这些5瓦，然后这样几颗加起来，像10几20颗，你一年算下来，你都还可以省个就是好几千万把块。通常啊都是电池先坏，都是蓄电电池先坏，通常都不是太阳能板先坏。那太阳能板还是有一天会坏掉嘛？因为接下来其实真正开始要进到这个轮替的时候，其实还不是现在，而是在后几年才会真正进到就大批的太阳能的大轮替。那这个太阳能板它到底会不会变成大家所说的有毒垃圾呢？或者是它是不是完全不能回收呢？再过30分钟，我们就可以到达我们的回收厂目的地。Let's go。太阳能板回收啊，这种大场面可不是平常看得到的。赶快跑！当然，其实太阳能板回收的业者有蛮多家的，然后我们今天就是选这个在中部的这一家。太阳能板是怎么回收的呢？我们今天来到这个是一个它回收率就基本上是95%以上，就可以把整个太阳能板拆到非常细，然后全部回收的公司。今天给大家看的是一个小的分解产线。那因为待会在真的分解的时候会比较吵一点，所以我们后面就用配音的方式跟大家讲，就是太阳能板是怎么样回收的。Let's go。每次讲到太阳能板呢，就网络上面会有很多绘声绘影，就是说它这个东西有毒啊，或者说这个东西会带来灾害啊。当然，你如果把它随地掩埋，这肯定是会带来灾害。但正常呢，其实太阳能板的回收，它其实是有一种方法的。首先，你要先了解太阳能板，它其实就像是一种玻璃窗，它其实就是一种三明治的结构体，非常的单纯。主要的成分呢，就是有玻璃占比74%，阿鲁米、铝占了大概10%，也就是你看到的铝框、铝架，还有里面负责发电的呢矽晶片，这个东西非常的值钱，但是呢约占4%。最后呢，就是没办法回收的东西，拿来粘黏封装的，也就是外窗的玻璃跟铝框内帮助防水的 EVA 塑胶膜。EVA 塑胶膜呢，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就是鞋子里面的那个 EVA， 基本上呢，它全部里面占的趴数其实非常的少，所以呢，在我们今天拍的这间工厂，它能够把整个太阳能板回收在95%以上。老板刚刚说95%喜欢含蓄啊，必须哦，外量97%，那个3%呢，其实就是 EVA 和其他处理过程中的自然损耗。那我们今天拍摄这个小规模的回收产线呢，你可以把它分成几步。第一步呢，就是拆解线盒，就是用气动工具呢，用人工刨除的方式把它的接线盒拆起来。那第二步呢，就是用机器油压的方式去拔除它的铝框。第三步呢，就是去除铝框上面的残渣玻璃，然后最后抛出玻璃，剩下的就是矽晶片的背板，干干净净。在刚刚我们厂内里面呢，看到的就是最后打碎成的样子，就变成这样子。而这个碎片里面呢，就是你可以提炼出矽。你可以提炼出铜，你可以提炼出银。但是呢，在这一集里面，我想要跟大家讲，就是其实太阳能的这个产业呢，它其实是一种滚动式的新兴产业。也就是说呢，20-30年前的技术跟现在的技术当然不太一样。30年前的回收方式跟现在的回收方式，当然它也是一直接着滚动，一直在进步。而太阳能板它本身的技术呢，以前的吸收率可能不是很好啊，转换率不是很好，但它接着一年，其实到现在它会变得越来越好。而现在的回收技术呢，你现在看到的是其中一种，但是一样的一个厂呢，他们现在的回收技术已经可以变成像这样子。现在这个厂的技术呢，它可以做到这样子，你看到干干净净，噔，然后呢，你就可以在厂区内自己可以提炼出里面的银，然后跟里面的铜，也就是1公斤的太阳能板，就是整块这样子，里面1公斤，然后你可以拿到1公克到4公克，它拉出来一条一条就变成这样子。
回收银。当你回收了银，你就可以再继续把它提炼，然后提炼成纯银。现在银很贵，现在银一克多少钱啊？前阵子啊，那个黄金之乱的时候啊，黄金5000多，那个银很夸张。赚。当然还可以提炼出铜，然后剩下来就大家常见的就是玻璃啊跟铝这个东西的回收，大家应该就很有概念。回到我刚刚讲的，这个产业它是一直滚动式的在变动，也就是说，它不管在工程的安装方式啊，或者是整个太阳能板的制造上啊，或者在回收上，它其实是一年发现以前啊会遇到这个问题，哇，以前这个风灾扛不住，那后面我们要怎么做？哇，以前这个东西它不能这样回收，那后面要怎么做？它其实是在一个技术的产业链里面，然后大家是一直在同步的在更新的。而现在太阳能板后面呢，你会看到一个条码，而这个条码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种出生证明，也就是说呢，在这个太阳能板在生产的时候嘞，在这个业者他就同时要负担回收费用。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丧葬补助费啦，就是你的小朋友在出生的时候，你就要缴一笔钱给政府，所以让之后呢，所有的人都有棺材可以住，所有的人呢都可以火化，所有的人呢都可以安葬，放在灵骨塔里面，就是一个费用。这个费用的预缴，以前也发生过，就是就会有人被单啊。那现在既然就是它本身就包含着可以回收的费用，那你就丢给回收业者回收就好，因为本身这个钱就含在里面啊。但是现在已经有丧葬补助费了，你还让他无名尸，你还让他被单的时候，那你就要罚款，就要罚300万。也就是发现一年原来你看有这些不孝的人，那我们要怎么样制止他？有这样子的工程烦恼，那我们要怎么样去解决？所以当然就是你可以想象一个太阳能板，其实以现在的技术，它能够做到95%到老板臭屁的97%，那里面只有3%的 EVA 它不能回收，所以里面大家比较不能了解的就是矽这个东西 ，SI 矽你可能会想到台积电啊、半导体啊，然后你可能会想到玻璃啊，你可能会想到实力控，就是水电师傅打的实力控那也是矽，当然就是每个程度跟每个纯度是不太一样的，不同的方式运用，但其实矽本身这个东西它是没有毒的，所以说在正常的使用下，你正常的生产制造，你不要从阿萨布鲁的地方出现，你最后正常的把它回收回来，照着正常的规范安装，正常的规范让它服役了几十年，最后结束了之后，正常的让它拆解变成到下一个东西，正常的循环上它是不会有什么问题的。所以有问题的是什么？是人。所以讲到人有问题的时候，我们之前在做几集太阳能板的资讯的时候，大家都讲说，你知道台湾中南部假养殖增补助、假养殖增卖电，把你的什么余温作废，然后做成太阳能板的电厂。这故事就是每次我们在讲这个议题的时候，就会有很多人回复这样子。回到我刚刚说的，其实这个产业滚动式修正，很多一开始呢，这个渔电共生呢，其实大家想象的很美好，但是呢，毕竟很多光电业者没养过鱼嘛，所以他不知道怎么做。再加上一些很多无微不微的人，或者是想要利用这个东西去赚一些黑心钱，或者是做完之后直接跑掉的人，确实有真的有。但是如果你今天回到我们如果把这个事情要把它做好，这个渔电共生可以怎么做呢？那我们就继续上高速公路，我们去到南台湾。接下来这段我们要带大家看，一讲到中南部，大家就马上想起渔电共生的案场。我们请到的是大高雄养殖渔业发展协会的叶吉田叶执行长。这个渔电共生伊这个所在差不多有1.1公顷啦，一甲外，伊有分做2窟啦。当时咧设计时我有设计到讲，当时政府就讲要养殖为本，绿电加值，所以依照这个为原则来设计。因为点啊，咱网络上的朋友拢是讲中南部的这渔电共生，这绝对迄以后拢是死了了。所以恁这2区今年的收成，我会使用3字来讲，今年会当讲是赚翻了。哎呀，敢若是安尼形容尔。你是讲这电赚翻的还是？伊也赚翻了啊！电因为阮这是迄个承租迄个厂商，渔电共生的厂商啦，所以阮是趁租金的啦。那鱼的部分伊这有做做开甲无做开，饲啊方式拢相像，拢免去改。这要讲这个设计伊咧运动的时候，我考虑讲咱要饲要有3大原则。第一点就讲，你渔电共生要做，咱爱用饲。第二，就爱用好捕捞啊，因为你这饲鱼啊、虾啊，拢爱用捕捞啊。第三就是讲，你爱有迄个精力，迄下骹的污泥啊，你袂使讲互伊囤积啊，你爱讲佮愈开啊。所以阮当时咧设计时，你有看伊条啊，佮条啊中间，阮就设计纳米，互伊愈落基，我落土来补这个花，佮用进行曝晒。伊的关度是4m3，莫不会讲咱的土啊伤淡，落基无走入来，怪手有走入来，伊佮袂卡到顶悬的太阳能板。做这以阮2档的经验感觉鱼啊甲虾啊较好饲啦。因为咱在南部热人的气温有时飙到要36、38度啊。因为恁的太阳能板有迄阴影无，阮水咧关一般拢关差不多3m深啊。所以伊会弄来阴影遮你的水温较袂像讲咱的露天的安尼温度足悬啦。所以今年的收成阮会感觉讲非常的好啊。尤其是泰国虾方面，我听屏东的同业咧讲，因为泰国虾饲甲拢红烧去啊。你阮遮就甲无这个情形啊。其实唔免泰国虾啦，我家己都有感觉，
我即摆徛伫这下骹，我来感觉比我拄则徛伫外口差真济。我伊个感觉上好，外口甲内面应该差要5度。 5度差是济呢？哎，足济足济。你若像8月天啊，你会遐徛，大粒寒细粒寒，啊，你才徛会困去啊。今仔日应该就有37度左右啊。啊，今仔摆就是因为阮已经都收成了啊，钱摊开啊，啊，水加落啊，哎呀。啊，内底佫有虾啊嘛？有还佫有虾啊！哎呀，等下阮来用一只吼，拍一个遐，大家看卖一个。拍一个，拍一个遐，大家看卖一个。然后大哥要撒网喽，喂塞！哎有啊，还有鱼啊，丢出去有圆的，就是会撒的。咱伊甸暗场遐这个空旷的所在哦，是要互咱你看鱼的时阵哦，你只甲鱼啊按只关起来，伊网啊会扣来遮，这扭起来，啊扭啊鱼啊，搁来遮做分级包装。我这个暗场啊，那互迄个国家发展委员会哦来看过啊，会感觉非常的好。啊，像全国如果若讲有其他的暗场有想要做的。 啊，阮这个大哥用之后会当免费哦来提供一寡资讯啦，太公共了，哎，提寡资讯啦哈。所以还是那句话，太阳能这个东西它本身是没有问题的，都是回到这工程上的问题，还有人的问题。好比说像这样子，你把基座把它打到6米深，你的 HP 的宽度跟厚度呢，基本上都是规范之内，然后标准之上。那台风天其实你也不用害怕，同时它又有一些先天上的物理优势，好比说你看后面。 在以前传统的渔温，为什么现在很多人很少做？就是因为你都要在这种曝晒的环境当中去工作，然后当然现在的温度也越来越高，所以很多鱼虾蟹都也很容易死亡。但这个东西你把它拿到太阳能板，你就把它当成是一个量体，就是它下面的温度呢，跟户外的温度在施作上，还有在那边撒网子的人身上，这体感的感受实在是差非常多。 同时呢，现在还能够做到，就是你自己厨电，然后呢，如果今天没有电了，或者是真的发生一些什么重大的危害灾害，还能够靠太阳能自己的厨电，然后呢，同时发电，让你的鱼虾不会因为断电几天，然后就全部挂掉。所以说，拉回这集的主轴，就是任何的东西，它只要在对的人身上用做对的事情，那它基本上就不会有问题。就像 AI 一样 ，AI 本身没有问题，但是呢，你如果把它拿来换人家的脸，然后做成一些色色的片，像这样子，那他妈就有问题，或者是。 打棒球本身也没有问题，但是你如果配合人家打假球，哦，你跟人家牵赌，那他妈就是那个人的问题。所以包含后面我们也会拍摄像塑胶的循环，塑胶可以怎么样使用，就连同这集的太阳能，太阳能它一路从你家的阳台上面的小小灯泡，或者是一些户外装置，一些晚上夜间的照明，然后甚至回到储能电啊，今天我们拍的房子的回收的暗场的，它只要在对的方式处理，对的工法施作上，或者是一些对的循环上面，那基本上这个东西是一个很不错的能源跟能量。每天太阳在那边晒，比如说现在晒在我身上，除了热之外，不爽之外，还有什么好处吗？没有。我会发电吗？不会。那不知道这集大家看完了，是不是有对一些网络上的谣言有一些破除的迷思，或者是有一些相关的问题，是不是也解决了你长久以来的问号嘞？如果你想要支持我们从南到北那个地区，就是长期跑这种大型暗场的影片的话，你可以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的频道。我们在会员影片里面也会有更多有趣的影片，还有一些常常你意想不到非常低价的团购优惠哦。或者是你对太阳能还有什么样的想法或者什么样的疑问呢？你都可以在我们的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们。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你可以按喜欢。那这里是超人少年，我是阿仔师，我们下一集再见喽，拜拜。我要走了，我要靠背。你知道哈，回收有分成几种 label， 一种就是你把它这个东西回收完之后，称公斤卖给别人。也有呢，就是你处理到半成品，然后拿给别人，然后去做细分解，就比如说就是把它打碎，然后再把它分成什么不同的元素这样子。但是呢，其实回收有一种做法，就是像玻璃回收，台湾已经回收很多年嘛，也有很有名的什么春池玻璃嘛，也有很多什么就是台湾很多人把玻璃回收做成什么地砖啊，然后什么公园矿区闪闪发亮啊，就是很多回收方法。但是我跟你讲，我报大家一个财路，其实我们现在很缺回收完东西能够做产品的人。你看这玻璃，你看你如果把它铺到那个地砖上就称公斤卖嘛，但是你如果可能把玻璃重新回收来做成产品，设计师。就是你把它做成产品，然后或者是把它做成是一个真的很有台湾，因为其实我们台湾的回收其实算厉害。你如果可以把台湾回收的这件事情把它做成很多产品，有很多现在没工作的设计师们，你如果了解玻璃这个材料，然后你做出很好的产品设计，你都可以来找这间公司。因为其实一个能源的使用跟一个能源的循环，它其实是要整个产业性的，而有人做，有人回收，回收完有人再利用，然后利用完这个材料就能够回到那个整个循环运作里面，然后这个东西能够产生电，然后能够产生什么？它其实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圆圈。像现在为什么回收难做呢？就是因为回收有时候的这个成本高过于生产的成本。你看连玻璃回收，现在有的时候1公斤可能1块钱，或者是有时候你可能1公斤这个市价行情不一样，有时候是你要付人家1块钱，你听懂吗？就有的时候是我给人家1公斤，他给我1块钱，有的时候是我请你来收10公斤，我要给你10块钱。但是如果今天你可以把这个东西做成产品，它就不是用公斤去算它
它就是用产品价值去算。我们缺这一类人才啊。台湾其实有很多工业设计或者是很多的那个老师们都没有好好的跟你同学讲，就是抓住这一块饼，能源大饼，跟着超老师走。跟着蔡老师，或者是来这间公司应征，你就直接跟他说：“我告诉你，这个玻璃我可以帮你们做成什么，不用卖多1公斤，你能够卖到10块钱。”哇，老板他妈跪下来感谢你，会吗？会。老板女儿说，老板会跪下来感谢你。你要能够想出一个配套方式，能够变成这个回收的产品的时候啊，跟着蔡老师，要不要一起跟我做回收？来应征了，对吧？比做诈骗好了，做回收，回收以后有市场，相信我。属性就嘛是安尼啊，就是你若是真的要做，你莫黑白做，就是真的是鱼啊，买当真的会当饲虾啊，真的会当饲，啊你真的会当发电，啊你莫讲用这领这种补助要甲人偷笑，安尼就变成黑白做，啊尾啊鱼啊拢死去，咱们拢。较早阮长辈拢定讲一句话啦，家己赚的较紧啦，钱仔家己赚的较紧啦。啊，阮像这个案场啊，今年价钱大家都袂歹啊，我敢用3字用形容啊，赚翻了。你个哎呀，你就免去靠啥货啊。他就跟他相处就好。功能盖的今天是看它变革，今天是在这一集渔电共生，基本上算是一个没有它就没有办法让我们拍摄到这个暗场的人物，我们可以称他为大地主。听说这边看过去全部都是你的，是不是？没有，没有。像你们等于是租给他们盖，然后你们会抽到店的钱吗？你们就是纯土地给他们？我们只收那个租金而已。收土地租金？对对啊，鱼要让我们养。因为你这个算是属于是比较正面的，算是很好的暗场嘛。对对。我想要听点八卦，你有没有同行里面就是做这个就比较不好的？有啊，有的时候就这一边盖，啊，这就不好了。哦，你是说